好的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这里是金帆菊花台，我是傅彦林。今天呢，我要跟大家讲一讲小孩咳嗽。小儿咳嗽呢是临床上很常见的一个问题，我们一般可以把它分成两类，一类是热性咳嗽，一类是寒性咳嗽。如果临床表现具有舌苔黄、舌头红、脸色红、咽喉红、手足热，对于具有这样特征的咳嗽呢，它便是热性咳嗽。如果舌头不红、舌苔白、咽喉不红、脸色青黄，脸色没有红色，都是发青发黄的颜色，并且呢手和脚都不温暖，这呢就是寒性咳嗽。好的，谢谢大家。